欢迎回到 ECFA 电视辩论特别报道的现场，我是主持人陈信聪。不过在这边先各位观众预告一下，两点大家都知道是双鹰第一次针对现任的总统，针对这个 ECFA 议题，对台湾非常重要的一个议题，跟在野党主席来针对面对面的这样子一个辩论。当然，除了公广集团电视直接转播之外呢，在网络上呢，我们有网络的直播的部分，可以到公共电视的首页上面去看。除了网络直播之外，我们还有文字的直播的方面呢，其实在公视新闻议题中心以及公视有话好说的这个网页上都有文字直播，就是马总统讲了什么，马上文字就马上打出来。另外一个呢，还有特别服务这些听障朋友的有手语的这个直播的这样子一个服务功能，也请各位观众除了在电视上，在网络上，我们有更全面性的这样子一个服务。谢谢你等一下呢，来支持整个公共电视所举办的这一场 ECFA 电视辩论。敏峰，我请教你，刚刚我们碰到一个议题，第一个。公投是不是真的能够解决到目前为止各说各话、两边各执己见的这样子一个僵局？第二个，明明它应该是一个经贸议题，可是它又不纯粹是一个经贸议题。就像刚发言人讲的，全世界虽然270多个国家的签的 FTA 都没有送公投，可是也全世界也没有所谓的一个情形是对台湾有政治上的一些敌意跟企图的国家，然后我们跟他签 FTA、签 ECFA。可以所谓的跟全世界做同样一个比喻，你如何看待这两个问题？我觉得像 ECFA 这种议题，就像譬如说你把 WTO 整本文本出来，你丢给人民，你到底懂不懂？那如果你不懂的情况之下，你叫他们如何公投？本来这种经贸性质比较高的东西，你要丢出来让人家公投，本来就是一种，我说实在就是一种政党政治不负责任的态度啊。如果你是美国牛肉跟大家健康都有关系的时候，你拿出来公投，我觉得那可以作为一个谈判的后盾。可是这个跟我的工作也有关系啊。像历次的 WTO 还有什么贸易协定，我觉得我觉得这些民进党到现在为止，他只是把说啊，我完全没有知道说他到底赞成签，或者是完全真的都不要签，可是他就说哦，请公投。公投的意思就是我政党不要决定，然后人民去决定吗？所以我觉得这个议题，我个人认为非常不适合公投啦。但是我觉得，就说像刚才这两位的一个发言呢，我也觉得，如果是待会是这样的话，会有点失望啊。就是坦白讲，我们对国民党就是这样的一个新的执政党，我们不希望你在这个演绎这么大重大的政策的时候，你还是停留在所谓翻旧账的层次啊。就是说你过去有出进口有多少，然后这个有怎么样，所以怎么样，然后过去锁国，所以现在我们就要开锁了，怎么样？我觉得这个没有什么大的意义。你现在作为执政党，你应该告诉我们的是后 ECFA 的时候，贵党的执政政策到底是在哪里？就像我们这个礼拜看到这个吴敦义在行政院会里头，他通过一些对于新兴市场的一些经济体的方案的投资，你这个整个才是整个你签 ECFA 之后，你所应该要架构起来的一个产业的链嘛？就说你要有一些配套，你配套包括你拯救现在很多受伤的产业，我们弱势的产业，你要怎么配套去救？再来就是说，我们签了这个 ECFA 之后，讲坦白一点，有人就说你不签就死，但是签了以后也是慢慢死啊。那你要也慢慢死。对，那你不死，你不会死，要活着原因就是因为你的产业要升级，然后你整个配套要起来，才有可能成为什么品牌化意大利啊，或是美国这种高级品牌，让台湾品牌不会被低价的东西打倒嘛。但事实上很多人都讲说，用那个，尤其是国民党，很多人都用那种商人态度，就说钱丢到你家门口了，财神也已经到你家门口，你为什么不接？那你就想想看，为什么有人拿到钱了还不接？难道是傻瓜吗？他就是因为有疑虑嘛，有恐惧嘛。所以刚才提到说，为什么不能讲恐惧？因为这个议题本来就是政治跟经济双重的东西，它不是像虽然它不是。它有很多成分，我们不要的是政治的部分，要经济的部分。但是人家要弄的，要制作的，一定是有政治的部分。所以我觉得这个执政党应该在这里要讲得清楚，他不可能太忽略他这个政策整个行销到现在很失败的原因，就是完全他一开始的时候就把这个问题看得太简单。他丢出一个 C 卡，C 卡其实当然
它没有特定，因为东协跟其他的韩国他们也有名称是用 C-CA， 并不是说是台湾或是怎么样。可是它很糟糕，就是它跟 C-PA 就差一个字。那我觉得很多人都会搞不清楚，那也我觉得这种字也很容易让人家联想嘛，就说你 C-CA 跟 C-PA 是一国两制而来的一个经贸的协定，那你丢 C-CA 的时候，大家想都不要想，这跟 C-PA 好像有了不起的关系一样，所以你阻力就会很大。然后再你到，当然我们要肯定说他后来有修正，你看他一再除了名称改变以外，后来变成又讲中文的，然后后来整个修正到就说，开始讲利弊，像今天总统，听说总统会利弊并成，我觉得这个是很正确的方向，否则他整个在宣传上面，他根本就是一个失败的政策嘛。你想想看，那么多的经贸利益在你家门口，还会有人这么恐惧、这么不敢去打的时候，其实这是政策上面的沟通上面有很大问题。就像我们对于有关什么贸易、自由贸易，就像我们十几二十年前，很多要开放美国这个农产品跟日本的时候，还不是很多人要去丢去 AIT 丢东西，这个就是自由贸易，它有利一定有弊。可是现在我们离山的水果可能会比以前好吃很多啊，它就是一种竞争上面的进步嘛。可是我们要参与竞争，一定要有好的准备，这就是我们执政党要告诉我们的，我们要参加竞争了，我们的准备在哪里？这是我觉得。我期待一个执政应该要讲的，不是再去反旧账，说农产品开放多少，民调到底有没有锁国？民调开放的程度也百分之几的开放，那你说要锁国，那我也不晓得什么叫锁国。然后再來就是说公投的事情，我觉得民调你要怎么去讲，都这么高的经贸问题，然后每个人都懂了之后，然后去投票投赞成或反对。就像 WTO 的时候，当时要不要拿出来公投？是，我觉得这个部分也是没有办法交代的啦。是。然后而且我觉得有一个关键点，我们可以假设2012年的时候，这个根据这个议程，如果我们今年已经出了初步的架构的时候，这后面还有很多的协定。2012年的时候，刚好民进党要重回中央执政，要选举，人家问你说，你后续的协定是不是都不要签了？请问一下，民进党要怎么解释他在这个经贸上面的东西？所以今天在讲 ECFA 的政策的时候，今天也许只是一场小小的辩论，但是它关系到整个执政党要怎么主导我们台湾的产业走向，在野党他也要关心他的路线，否则2012年的时候，人家说你是不是要终止？你是要不要终止后面的？因为他不可能在2年之内就完成，东西也走了8-9年嘛，那你起码要走5-6年，那到时候请问民进党要怎么回答大家？我觉得这是今天我们很多一般的民众很期待这场理性辩论可以告诉我们这些问题的答案的，倒不是说在扣什么卖台，或是说锁国的帽子，我们都不想听了。因为对我们来讲，其实就是如果说有人失业，那是整个台湾的问题，不是只有国民党的问题，也是民进党的问题。如果台湾被边缘化，不是国民党要负责任，民进党作为有可能继续执政的一个政党，他同样也要做一个负责任，说面对边缘化，如果真的是边缘化，那民进党的对策是什么东西？不过我们也来看一看现在整个在公共电视辩论会场的最新情形。我们现在看到说，在画面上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两边阵营呢大概已经是就绪完毕。然后呢，这其实我们再做一下这一次待会2点辩论的一个说明。非常重要的一点呢，这一次辩论跟先前所举办的电视辩论不大一样的是，这次辩论是没有提问人。换句话说呢，是由蔡主席跟马总统两个人交互诘问，针锋相对，一来一往。主持人呢，只是扮演流程的整个掌控。换句话说，就是由马总统来提问，蔡主席回答，马总统在追问。相反的是由蔡主席来提问，马总统回答，蔡主席再来提问。这是一个非常能够所谓的节奏明快，而且能够针锋相对的一场辩论会。同时呢，这一场辩论会呢，到目前为止已经有将近200个记者登记来到公共电视的现场来观看，来准备报道这一场电视辩论。特别值得注意是，总共有22家的国外媒体，包含说已经驻台的这些外国媒体呢，报名了这一次电视辩论会。特别是日本有非常非常多的媒体来到这边，日本是非常关心台湾未来的走向。主委，我想请教你，刚我们常说 ECFA 当然是一个经济议题，可是它是不是政治议题，这见仁见智。因为的确
中国对台湾还是有某种部分的敌意，还是有某种部分的政治企图，所以大家说这选择会是说，南北跟中国大陆愈行愈歪，不管是经济上还是政治上，所以很多人会谈主权。